真的没有做过你说的那些事情。既然你醒了，就可以走了。你那么讨厌我，那干嘛要照顾我？我只是不想你死在我家门口。拿铁够了，别在我面前演戏了。现在就给我走。我失忆了。我不记得五年前发生了什么事情，所以我也不可能向媒体爆料那时候的事，我更不可能串通拿铁去陷害杜。李薇薇，你这又是什么新的招数啊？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我连你我已经认输了，你还要把我羞辱到什么程度你才满意啊？啊！过去五年，我没有一天不在煎熬，没有一天不在苦苦挣扎，这样还不够吗？你还要怎么样？在我面前装出一副可怜兮兮的样子，编一个这么荒谬的谎话，你以为我会信吗？李薇薇，我对你的感情，对你的期待，我已经亲手毁灭了。从此以后，我不会再对你动一丁点感情。你不配。真的不记得了，我真的失忆了，阿杜，阿杜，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，阿杜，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我不记得我们曾经合作过，我也不记得我们曾经互相伤害过，我甚至连我爸都不记得了，阿杜，阿杜。